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现在是冬天，而且冬燥也更加严重，大家一定要多吃一些时令果蔬，给身体补充水分和营养。说到水果，这个季节应季果可真的不少，不知道大家都爱吃一些什么呢？我每次到水果店看到有不常见的新品种或者网红水果，我都忍不住来2斤尝个鲜。但要说最常买的、最离不开的，还是最常见的苹果。苹果能化为水果界的平民明星，不是没有道理的。它除了价格实惠、很好保存之外，营养价值更是不容小觑。一天一苹果，医生远离我的说法可谓深入人心。吃苹果到底有哪些想不到的好处呢？冬天又有什么美味新吃法呢？今天就分享一下，一起随着视频看看具体做法吧。首先准备一个苹果，苹果是一种老少皆宜的水果，富含丰富的维生素，在平时不仅可以生吃，也可以煮熟，同时还可以榨汁。每天吃一个苹果，可以为我们身体提供多种营养，同时也能够增强身体的抵抗力和免疫力。因为苹果当中富含丰富的膳食纤维，所以苹果也是一个得力的减肥小能手。在日常生活当中，很多减肥的人会通过选择吃苹果的方式进行减肥。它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辅助降低血压。在苹果中含有大量的钾，当与身体中的钠离子交换的时候，可以使多余的钠离子排出去，降低血管的张力，从而达到辅助降低血压的作用。第二，促进消化。苹果有中和胃酸的作用，促进胆汁的分泌，能够缓解消化不良的问题。第三，止泻通便。苹果中含有大量的纤维物质和果胶，可以有效吸收细菌和毒素，有止泻通便的作用。第四，增强免疫力。苹果富含维生素 C 和抗氧化剂，有助于增强免疫系统和预防疾病。第五，降低胆固醇。苹果中的果胶和纤维素有助于降低胆固醇和稳定血糖水平。第六，促进消化。苹果中的膳食纤维有助于促进消化和肠胃蠕动。第七，美容养颜。苹果富含维生素和矿物质，有助于保持肌肤健康，延缓衰老。第八，增强记忆。苹果中的抗氧化剂和有益物质有助于增强记忆力和大脑功能。苹果切片放一旁，接下来准备几个金桔。金桔也是一种很常见的水果，它的好处非常丰富多样，对我们的咳嗽有着不错的辅助效果。它的具体功效：第一，金桔富含维生素 C， 有助于增强免疫力，促进抵抗力提高，预防感冒和咳嗽等呼吸道疾病。第二，金桔还含有丰富的纤维素，有助于促进肠道蠕动，预防便秘，维护肠道健康。第三，金桔中含有一种叫做金桔皂苷的物质，具有降脂降血压的功效，有助于预防心血管疾病。金桔还含有丰富的柠檬酸，有助于促进食欲，帮助消化，预防消化不良。第四，金桔中还含有丰富的钾、镁等矿物质，有助于维持电解质平衡，预防肌肉痉挛。金桔还具有抗菌消炎的作用，可以帮助清除体内的炎症和细菌，保持身体健康。第五，金桔还有利尿的作用，能够促进体内废物和尿酸的排泄，有助于预防尿路结石和痛风。此外，金桔还具有抗氧化的作用，可以帮助清除自由基，减缓细胞衰老，保护皮肤免受损伤。第六，金桔还能够净化血液，
促进血液循环，有助于改善皮肤质量和延缓衰老。总之，金桔功效丰富，不仅营养丰富，还有多种保健和预防疾病的作用，是一种非常健康的水果。接下来准备一小节甘蔗。甘蔗是一种补充能量的食材，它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润肺止咳。在气候干燥的秋季，我们的身体容易引发喉咙干燥、咳嗽的，而甘蔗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对于缓解秋冬季节经常见的呼吸道问题有很好的效果。甘蔗中含有丰富的天然糖分和多种维生素、矿物质，能够滋润肺部，缓解因干燥引起的咳嗽。因此，在日常生活中，适量的用甘蔗煮水喝，能够滋润我们的肺部，从而起到润肺止咳辅助的作用。第二，补充能量。甘蔗中含有丰富的营养价值，比如碳水化合物、蛋白质、糖分等，这些营养成分能够为我们的身体提供能量，对于缓解疲劳、恢复体力具有比较明显的效果。在秋天，我们容易感到疲劳，适量用甘蔗煮水喝，有助于补充身体能量，恢复体力，缓解疲劳。第三，清热生津。甘蔗还具有清热生津的功效，其丰富的营养成分能够有效地清除体内的热气，对于上火引起的不适症状有一定的辅助效果。同时，甘蔗还含有丰富的氨基酸和糖分等营养物质，这些元素可以刺激口腔唾液分泌，有助于改善口干口渴的不适。尤其是在气候干燥的秋冬季，我们的身体容易出现出水的状态，这时候适量用甘蔗煮水喝，有助于帮助身体补充水分，缓解口渴、干燥等不适的症状。第四，润肠通便。甘蔗还可以起到润肠通便的效果。甘蔗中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有助于促进肠道蠕动，帮助改善消化功能，缓解便秘的问题。甘蔗去掉皮，然后对半切开，切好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把这3种食材全部放入锅里，加入适量清水，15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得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煮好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再加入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就可以盛入碗里慢慢享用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